一天的美好时光，奔跑走廊追逐的模样，独自去想要观赏。手握冰淇淋漫步操场，拥抱微风掠过的清凉，白日梦有时也会幻想，故事慢慢拉长，青春滚烫。偶尔倔强，一起闯祸的疯狂，偶尔分享点点滴滴的时光，跌跌撞撞，不知不觉慢慢成长。青春青春闪着光，夏日等着和夕阳，青春青春不散场，追逐大脑的日常，有你们在身旁，像是一种嘉奖，快乐循环播放。青春青春闪着光，写下心底的愿望，青春青春不散场，把未来握在手掌，有你们在身旁，像是一种嘉奖，记忆我会好好珍藏。给我一个机会。怎么给你机会？我以前没得选择，现在我想五五分成。好啊，等你妈讲去，看她给不给你五五分。哎呀，她比我还抠呢。咱们父女一场，你别这么绝情嘛。我就是想趁暑假攒个 P3。对不起，我也是她老公。哎呀，我亲爱的爸比，跟谁学的不好好说话呢？咱俩静悄悄的，把我送的这部分外卖呢，估计在账上。这样不好吧？老乡。昨天在陈海家打麻将，输了不少吧？老板，再来对包子。哎，来了。妈，这些都是送客运站的是吧？是。哦，哎，你等等，外面这么晒，要不然戴个帽子吧？不戴，我美黑。还美黑呢？你好歹把头发扎一下吧。不扎，我脸大。我给你拿发夹去啊，那不热吗？但带着娘里娘气的，走吧。这孩子，这天真够热的。我亲爱的海哥哥，放，帮个忙呗。不帮。海哥，你别那么绝情嘛，我真的是有正经事儿。家里的气泵坏了，奶奶还等着补货呢，就帮个忙呗。我是为了帮奶奶啊，当我没说。海哥，程海，下楼擦车去。我要帮阿涛拆气球呢。阿姨，我家里的气泵坏了。还是我去擦。第八集，当你年少时，假日也粉红。哎，差不多得了吧？奶奶身体有这么好吗？得给奶奶多攒一些。我过两天要去广州找我爸妈。过两天出城去了，你这不上门挨揍？这观光缆车摩天大轮。旋转木马和 KFC 叔叔还有肯德基爷爷面前一顿揍算什么？都把你嘚瑟的，谁没跟爸妈出去玩似的？我好像还真没有。哎，你怎么就逮着我一人揍呢？其他人呢？肖楠和瑞哥要帮家里看店啊。张小然呢？肖然还得顾着他妈。笑笑啊，快吃菜吃菜，来吃菜吃菜。你又咸了，哎呦，喝水喝水。哎呀，
笑，这次真的是机会来了，真的。笑笑，这个全美丽的保健品真的是个好项目啊！高血压降低，低血压升高，我吃了几天呀，睡眠真的好很多哎。笑笑，这是个好机会呀！这个美国生命磁疗杯啊，真的是个好项目啊！它是利用空间磁场调节人体循环，哎，我最近啊上洗手间通畅好多呢。哎呀，笑笑，这真的是个好机会呀！这个玉石凉席啊是个好项目，专家都说了，人躺在上面啊，镇定安神，人养玉，玉养人，这是个好机会呀。笑笑，你听我说啊。妈，你先听我说。妈，我们老家那两个门面房的租金足够我们过日子了。不是，笑笑，这次跟之前不一样的，真的。哎，我这次呢，不是听别人说了什么。我也不想再赚什么大钱了，我自己啊仔细考虑过的，就做一点小生意。哎，我去外地呢进一些服装，就租你表哥店隔壁的那个小门面来卖，踏踏实实的慢慢来。笑笑，你妈妈我眼光还是有的呀，我真的是仔细考虑过了想做这件事的。四次去江宁呢。嗯，啊，等我回来。哎，江宇的是吧？这个车马上过去。花纸矿泉水，花纸矿泉水。妈，你要看好包，手机钥匙不用就拿在手上。嗯，一切安全为主。笑笑啊，你在家里可要好好吃饭啊。妈妈回来看你瘦了，不心疼的。妈，你就去三天。来来来，先上车，上车啊！哎呦，小然妈，你就放心吧，小然这几天就包在我身上，包他吃饱穿暖。走了走了，上车了啊，上车。那笑笑，妈妈走了啊，你有事情打电话的啊。嗯，来，妈，哎，你行李，哎呦，走了啊。嗯，好，走了啊，拜拜。我回来了。奶奶，冰箱里的西瓜呢？宋小波好帅啊！一起支持古巴甲，奶奶见多识广，看奶奶有眼光。奶奶，你又拿我手机投票了？嗯，走走走，走开。厨房里有西瓜。其实没有。滴答答答，滴答答，答滴答答。你怎么阴魂不散的？哎哎哎哎，说什么呢？说什么呢？不会聊天你就别说话呢。一放假就晚上不睡，早上不起的，你看看人家笑然。豆浆里面要加糖吗？嗯，好呢。小海听话，奶奶也给你加糖。多吃点你阿姨的拿手菜。嗯，谢谢阿姨。不客气。吃。你这是给你妈上供的是吧？筷子往哪儿插的？你看看你，做没做相，吃没吃相，看看人家笑然。滴
吃。奶奶，小海啊，好男人要播了，奶奶还等着投票呢。你看看人家小兰，奶奶来坐。帅。这是一场全国范围的决选。这是要干嘛嘛？吵得人心好烦。哎呀，这么热的天，你怎么不出去呢？出去？哦，出去帮帮笑然啊！笑然去图书馆借书了，我看他拉了那么长一个书单，那搬回来得多累啊！你去帮他搬回来吧。我就不知道累。哼，你就知道我穷。看看人家小然，快出去吧，出去吧！你看看人家小然，你看看人家小然，你看看人家小然，你吵得人心好烦。多谢了，幸好有你。我怎么好像听到你没有？哦，你妈打电话了，说下午回麻塘镇来看你，顺便办点事儿。什么时候配的钥匙啊？你这是侵犯隐私啊！隐什么私？什么隐私？你都是我生的，你还有什么隐私呢？啊！快下来，擦车去。快点了，擦干净点。快下来，你看看人家笑然。走吧。给你打电话一直都打不通的，你手机没问题吧？听你爸说，
你期末成绩不太好。嗯。马上要升高三了，咱们下个学期要努努力。嗯。跟你说了多少遍了，说话的时候看着对方说。嗯。你手机也用了很长时间了，不怎么好用了吧？我给你换新的。挺好用的。哎，您说，我听着呢。嗯。哇，你儿子长得又帅又好看，这衣服真适合他。哎，波姐，你真是有眼光，这是我们店刚到的新款。我看你儿子身高得了最大嘛，他1.82米。周瑞，把这两件衣服都试一下，喜欢就都包起来。赵主任，这明显的就是被告的问题，我们不能让步的。试一下衣服。好。小然，嗯，你很热是吧？热的。哦。啊不，我不要。热不热？我不要。哎，那个邹叔，你别上吧。妈妈，给您擦擦汗。朱成海，这鞋是不是有点挤脚啊？啊，给我们拿一双43码的再试试。这是又长个了吗？你是不是又长高了？从前年开始，我就已经185了。长个是好事情，待会儿呢，我再给你买两箱牛奶，记得喝啊。你再看看有什么喜欢的，妈妈接个电话，一会儿一起吃饭。都包起来吧。喂，瑞哥，去找你啊。好的呀，周会商场是吧？啊，你等着，我马上到。啊啊！还不够黑，算了算了。妈，洗头发、沐浴露都没了。妈，哎呀，你兑点水将就一下。儿子，那瓶子我涮过了，要不然你就干搓一下吧啊。干搓。来了，开饭了。
就是老吃啊，借我瓶洗发水。在那个鞋柜底下最下面那层，我先去吹头发。嗯。包装还挺好啊，那怎么不香呢？快点啊！好。对，目前就是这个样子。嗯，赵主任，这次我来麻堂就是专程办这件事情的，我得保护好你的权益啊。没事儿，你吃你的啊。瑞哥，瑞哥，我来了。阿姨好，向南，一起坐下来吃一点吧。这多不好意思呀！我跟向南约好了，那个我们先走了。确实有点事儿，阿姨。等一下，钱够，不用了，嗯，走吧。哦，阿姨再见。啊，再见。夏主任，瑞哥，你怎么突然想起给我打电话了？上海电话打不通。哦。你刚在忙吧？没有没有，刚刚好有空。这样的天气，出来走走，还是挺热吧？嗯。要不，去喝点东西？好呀好呀，上车。奶茶两杯10块，买两杯还能抽一次奖。另一杯要的是橙汁儿。两杯还是10块，买两杯还能抽一次奖。买单。您的小票，买两杯还能抽一次。不用了，瑞哥，你的橙汁。哎，瑞哥，我听说附近新开了个鬼屋，要不我们过去放松放松，怎么样？不早了，回家吧。你不是最喜欢打拳皇，我们可以去。啊，没什么，要不你早点回去休息吧。哦，这个拿回去吃吧。谢谢瑞哥。那你中午肯定没吃饱吧？这个拿回去，省得做了，记得热一下。瑞哥，回头见。想怎么称？你是不是傻？不起沫子你不知道吗？我以为什么新品种吗？还是什么东西啊？洗头渣子？松香，上小提琴弦用的。你会小提琴啊？哎，我好像听到过。你听到过什么？早卖了，我妈进瓷窑杯那年就卖。好了，弄完了。哎呦，到家有好难的时间了，今天还要投票呢。奶奶，今天我就不陪你看了，我这两天作业都没做，回去背单词了。嗯，我先走了。哎，背单词，我陪你去，走。你不要写作业了，快去呀！半天别说罢了，你什么时候暑假提前写过作业？
你要想看这节目，你完全可以去我家看。今天晚上科比比赛，跟谁的偶像今晚不比赛似的？你说什么呢？我诅咒。再见。我拿根冰棍。那我要根葡萄味的。为了美，害你看雪看月亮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呀，好像是停电了。哎呀，这大晚上的停电，什么事情都做不了。哎呀，看星星，看月亮。哎，你去哪儿啊？哎，你别踩着我脚。对不起啊。听见了吧？你家钥匙在哪？我去拿。你坐着吧。在那个电视机下面的柜子里。哦，朱先生。朱晨。他是随机的。嗯，我知道。那没什么事儿，我就先走了。你先别走吧，我一个人挺害怕的。我就先把这个抠下来吧，等电来了，我再给你摁上去。嗯。嘿，嘿，你别说，这样坐着，还挺静的哈。嗯。这停电了，也没什么可干的。反正闲着也是闲着。悲伤、悲痛，名词。啊。悲伤、悲痛，名词。啥？S 打头的。S O R。R O W。
W。骚扰。下一个。房间里寂静无声，却隐约有女孩的笑声穿过来。突然一回头，看到一个绑红丝带的女孩就站在她背后。月哥，把门开开呀！诡异，他猛地伸出双手，死死地按住她的肩膀，说：“不要关掉收音。”月哥，周叔，你们干什么呢？小南，你这头上是什么呀？啊，这是我带着玩的。啊，没事，还挺别致的，是吧，主任？啊。啊，这是挺好看的。是吧？真的吗？你觉得好看？啊，好看。啊。不是，向南，停电了，你来我家干嘛？瑞哥，只有你家有天台呀。啊？你是说看星星、看月亮？哎呀，停电了吗？你看这月亮多亮。嗯，这灯泡更亮。周叔啊，店里不忙吗？来电了。我去接。喂，林涛啊。妈，你知道吗？刚刚停电来着，我本来还收拾行李呢，还担心手电筒没电呢。我打电话呢，就是想跟你说这个事的。我跟你爸呀，正好接了个急活，我们可能没时间接你过来了。喂，林涛。我在。妈妈忙完了就回去看你，你照顾好自己，别惹奶奶生气啊。妈，你又咳嗽了，夏天气候干燥，多注意身体。我本来买了些沉浸化橘红，想直接带去的，回头发个邮包给你啊，记得每天泡水来喝。好，回头再聊，你去睡吧。想起现在的你，恰逢蝉鸣随风而起，回忆揉着严肃心，才混着薄荷味道的夏季。也许会在未来某个时刻里，突然想起那天夜里，风悄然将繁星吹熄，是什么不知所起，却偷偷埋下了伏笔，是关于你。于是岁月就这样播撒着青春的芽，悠然吻过她懵懂的脸颊，如梦一场，映着少年眼中的光。亲爱的你，多想拥抱这样的你，无拘又无虑的你，慵懒又勇敢的你，跌跌撞撞的不聪明。亲爱的你，感谢有过这样的你，曾经狂奔的背影，伴着分离的呼吸，呐喊出的一字一句，
我都没忘记。我相信青春若有轨迹，终点一定